当时怎么说服董事会的呀？那我真的是费了好大的功夫啊。你看啊，我给校长表演了啊，顶缸、吞剑、跳火圈，还有自由搏击。但是他老人家最喜欢的就是艺术体操啊。年轻大的还是改不了满嘴跑火车的毛病。哎，那安主任这次回来就不走了吧？哎，他这次回来是绝对不会再舍得走了。因为再热烈一点。陶老师，身为六班班主任，这个时候你不去早自习课，你在这儿干嘛？好熟悉的语气啊！还不去？啊，行，那我走了。啊，各位拜拜啊！拜拜拜拜拜拜。那个，我班里还有事，你们聊啊，我先走了。那个，我得去检查一下学生的早卫生搞好了没，我先走了，拜拜。啊，那个，我还有学生找我有事，那我也先走了，拜拜。哦，安主任，我肚子疼，先去上个厕所。安主任，要不要我派我自己去给你打扫一下办公室？特大新闻！特大新闻！安主任已经正式回来上班了，而且还和陶老师已经在一起了。呀嘿，不相信啊？我告诉你，这个事儿不光我一个人知道，我们所有棒球队的队员都知道。我们一块儿帮着陶老师去表白的好吧？是吧？嗯。我爱你。你们在聊什么？陶老师。小孩子懂什么？太害羞了。那个，言归正传啊，还有39天，就是期末考试。不知不觉呢，我也当了你们班主任大半个学期了。在过程中，我跟你们一起成长，我也很快乐。我如果有做的不够好的地方呢，还希望你们多多包涵。在这里非常感谢你们的配合。陶老师，不会安主任回来了你又要走了吧？不是吧？那倒不会，但是过一段时间要大家辛苦一点了。大家还记得那个全 A 计划吗？全 A？全 A 计划就是在期末的时候，我们所有人的成绩都达到 A。这是陶老师在最开始做班主任的时候给我们爸爸妈妈的承诺。没错，从今天开始，全 A 计划正式启动。啊，那不是虎家长玩，虎家长玩的呢那个。对，这都多久前的事，谁还记得呀？好了，我知道，大家呢都没把这件事情当回事儿，该玩的玩，该闹的闹。以为到学期结束的时候跟家长打打感情牌就混过去了，但是承诺皆是承诺。从上次我们班很出色的完成长跑全 A 计划来说呢，我觉得我们班的同学其实都很有潜力的。可是陶老师，就以我们班的成绩达到全 A 真的很困难。不是困难，这是不可能。我这么差怎么可能到全 A 嘛？全 A 的事还不是你搞出来的？哎，没事，他就说说而已，你以为我们真能考到全 A 啊？好了好了，大家安静。这样吧，为了激励你们，我和在座的各位呢打个赌，这次期末考试我也参加。啊！如果我没有考到全 A 的话，我任由你们处置。但是如果我考到全 A 而你们没有的话，那下个学期所有的社团活动全部取消。啊！哎！啊！
就是代表惊讶，但是没代表你们反对。那我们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准备上课，你坐到最后排去，这个位置留给我。啊，老师，我近视，这只眼睛600度，这只眼睛800度呢。这么惨啊？那行吧，从今天开始，那个位置留给我。我现在去拿书，等我。小心一点！快！这是要和我们宣战吗？啊，宣什么战啊？你看他那么自信，跟咱们拿度，肯定是有备而来。我感觉唐老师这次真的是认真的，我们还是好好努努力吧。你考卷不跟玩一样？得了吧，唐老师一个800年没有碰过高中教材的体育老师，咱们还不如想想怎么惩罚他比较好，免得他到时候赖账了怎么办啊？哎呀，你这么说的对啊，咱们得想想怎么去惩罚他。嗯，那想想啊，那个，哎，唐老师喜欢罚我们跑圈，他要是没考到期末权威，我们就罚他跑10圈。哎，大总，不但你这么袒护他的，他是体育老师，跑十圈不小意思吗？哎，你们之前不是有 P 过那个照片呀？我倒想看看陶老师是不是真的有8块腹肌呀、啊？好了好了，我们还是安静自习吧。按照班规，谁要是打扰大家学习呢，谁就罚做俯卧撑。什么？这学期所有试卷还有往年高一期末试卷，你突然要这么多真题干嘛？我要学习啊，我跟我的班里的同学打个赌，这次期末考试我也参加，而且我要拿全 A。 别开玩笑了，根本不可能的，你离高中毕业已经多少年了，更何况你的专业是体育。哎，体育怎么了？你这是语文老师看不起体育老师啊？再说了，这期末考试考的就是这个学期的学习结果，所以呢，在考试的试题里面，它就会围绕这个学期的考点进行测试。所以呢？所以我只需要把这个学期里面的重点都学习巩固就好了。歪理，每个学期的学习重点必须前后跟知识重点要连贯，尤其是理科还有英语，你单单复习这个学期的内容有什么用啊？别说全 A 了，及格都难。切。那怎么办？大半个学期都不见你提这个事情，突然跟学生们打什么赌啊？幸亏之前啊启动了电子管理，别说大小试卷了，就连涉及到每道题的知识重点都有。那简直就是太好了，有这个帮我，我还赢不了他们。我考走了啊。陶希，你是老师，应该用这些资料帮助学生来纠正错误，巩固成绩，自己突然要考什么试啊？干什么用啊？还要上大学啊？那你分析错误啊，查漏补缺本来就是学生自己应该有的学习态度，不可能每次都让老师来纠正他们和去叮嘱他们，那万一有一天老师不在了呢？我的意思是说，我现在想做的呢，就是考得比他们好，让他们知道自己的不足，气死他们。来，我们打开试卷，看一下它的第二部分的第一节，单项填空。陶老师，陶老师，你这是要干嘛？李老师，你不用管我，这次期末考试我会参加，我要用这个姿势啊，轻轻松松赢他们。切什么切啊，要好好上课啊。来，我们继续看到第10段材料，17至20题，有哪位同学知道答案的？这道题老师讲了不下4遍了。陶老师，请你不要打扰我们上课好吗？不是，我不懂就问嘛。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看什么看，你转过去好好上课啊，人李老师很辛苦的。来，我们继续。他是来真的啊？他故意做给我们看的吧？梧桐啊，你还看他？来，请你站起来回答一下问题。
十七题选什么？算了，坐下吧。以后要认真听课。白组长，你这一本教案都快被你撕完了。我也不知道，总觉得少了一点什么，一点头绪都没有。少了什么？说不上来。我跟你们说，这陶老师啊，不知道发什么疯，坐到教室后面去做试卷。哎，我就说嘛，总觉得少了些什么。原来是陶西一个上午都没进办公室。可不是嘛，好像也就安主任回来那会儿露了下脸。白组长，要不你去和陶老师说说，他这样坐在后面，搞得一节课学生上课频频回头往后看，这不影响上课吗？哎，你们都在这干嘛呢？白老师，陶老师一来就在那边搞学习，我们都不好意思进去了。那你们就好意思在这看着吗？嗯。白老师。安主任。你给我来一下。你知不知道为什么陶西突然间这么重视全 A 计划？我也不知道呀。他之前老拿这个计划当作一个玩笑呢，他还偷偷告诉我，只要在学期末的家长会上面告诉家长们学生有多努力，进步有多多，这些家长们就不会责怪他了，还会感激他呢。这才像他。大半个学期都游手好闲的人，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卖命？好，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一张洋流分布图。同学们，你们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一张洋流的走向是什么样子呢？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等温线和洋流流向的关系，你们知道是什么吗？老师，陶老师影响课堂纪律。这道题用到的公式就是上节课我们讲到的。周老师，不好意思，你继续。同学们注意一下，接下来我们做的这个实验，如果步骤搞错的话，非常容易引起爆炸。这什么呀，这都是小学数学啊。你们这样翻老师东西不太好吧？可是总得看这里边有什么吧，现在也不知道陶老师到底想干嘛。看来陶老师真的要和我们比一比了。啊，看他垃圾桶旁边的试卷都是小学数学，而桌子上的都是初中数学，放在脚边的应该都是高一真题集，也就是说陶老师准备从小学开始一步一步扎扎实实的把所有知识过一遍。从小学开始啊？
那也太多了吧。这就是他取巧的地方了，他 iPad 里面明确标注的所有知识点，也就是说他只要明确哪些知识点没有掌握，并且针对性的学习，这样就能很快提高数学成绩。哇，那这算作弊吧？这是讨巧的学习方法，算不上作弊。你们看，他现在已经把小学数学的试卷都丢了，说明小学的知识已经全部掌握了，再过一段时间估计就攻克高中了。我怎么觉得陶老师真的有可能拿全 A 啊？完了完了，下学期社团活动全泡汤了。这下完了，完了！哎呀，怕什么了？他能拿全 A， 我们也可以啊。你说的倒轻松，哪有那么容易啊？我们按照他的学习方法来嘛。我就不信，他可以做到的，我们为什么不能做到？班晓松说的对啊，我们上了这么久的课，做了这么多题，要是真的被陶老师突击一下就压过去了。我们岂不是很没面子？就是嘛，还是被体育老师压过去。尹科，你把资料备份到云端，这样大家都可以用。哎，我来，我来，我来。陶老师要来了，我去，我去，我去，去去去。现在是下课时间吗？搞什么？谁动了我的 iPad 啊？六班这是怎么了？下课了还在上课，疯了吧？怎么回事啊？这么安静，什么情况？真的腰都坐断了。下节课是自习课，所有棒球队员，操场集合，剩下的自己自习。一天天跟雕塑似的，一坐坐一天，看着我都不敢动。都别闹了，不要影响别人学习啊。哎，小松，小松，咱俩要不要看看陶老师的那个数学做完没有？初中的又放啊，别被发现了。没事，他肯定又去厕所了。一起把我拍来，我看。陶老师这写的什么呀？哎，你别光自己看，你给我们也看看呀。哇！赛 A 加酷赛 B， 赛 A 加酷赛 B， 赛 A 加酷赛 A， 赛 A 加酷赛 A， 赛 A 加赛 B， 赛 A 加赛 B， 酷赛 B 加赛 A， 酷赛 B 加赛 A。各位，非常感谢你们这段时间所有人的努力，但是我必须现在向你们坦白，以你们现在的实力，想要拿到全国冠军，那真的还差得远了。坦白说吧，我本来的计划呢，是慢慢培养你们两年，然后到你们高三的时候，我们再一鼓作气出手，但是现在我们没有那么多时间了，所以从今天开始，我们要全力以赴，加倍训练，就像是人生中最后一次机会一样。陶老师，你的绝症了。难怪陶老师今天怪怪的。你们别瞎猜了，我只是打个比方而已。你们现在还有两场比赛，就可以拿到全国联赛的门票了。你们愿不愿意为自己的理想拼一次？愿意。愿意的话就操练起来，从今天开始没有任何一个人可以喊苦喊累，听见没有？听见。向左转，预备，
好衬二十衬，准备跑，加油！好了，所有人今天就训练到这里了，去换衣服，一会儿跟着我都去班小松的面馆吃全雷打拉面。哎，教练，但是你得给钱啊。知道了，小气鬼。教练，不是我小气啊，你从来都没给过钱。去。哎，教练，我说正事，我真的学会你的绝招了。什么？你又学会了？这次是真的。那你想怎么样？我秀给你看。好啊，梧桐，为他两个保的。我是对发球击捏了几百次，我现在可是百发百中。小松，我真没想到你这么快就练成了。好啊，看在你这么有诚意的份上，我就教你我的绝招。嗯。我问你，小松，如果你想打全垒打，你会用什么样的方法？全垒打，用手、腰，还有身体的力量，就是这样了。你说的都没错，但是呢，你还可以赋予球棒本身的力量。啊？看好了，尹科。好厉害啊！这招呢，就是旋转打法，可以通过球棒本身自己再叠加一层冲击力。从物理学来说，只要你打得准，你出手就一定是全垒打。我要学陶老师。但是这招并不好学，因为握回球棒的时间点和击球点必须完全契合，要不然的话，球棒的旋转就会完全散掉，得不偿失。但是我还是要学，我一定会练好的。好啊。今天教你绝招，你开不开心啊？开心。既然你这么开心，那吃面还是你买单。啊，好吧。好，走，吃饭。董事长，安小姐来了，这边请。谢谢。坐。听说你刚刚复职就回去工作了，怎么不多休息几天啊？谢谢董事长关心，不过除了工作，我也不知道该干什么。好，董事长，我这次过来是想问问您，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复职的？哦，
这件事，陶希没跟你说吗？他说，是因为我工作完成的不错，并且他回来向您求情。就是因为这个。哎呀，你呢，在月亮岛，不单只是出色地完成了任务，在学校也是风评上佳。调你副职那是理所当然的事情，你不要有什么顾虑。不过，您说的完成任务，不是说的是教学任务吧？你一向聪明，我也就不绕弯子了。毕竟是我让他丢了工作，我今天来就是希望你让他复职。你真的就这么喜欢他？是。把这个带给安蜜，让他再上的签字。记住我的条件，你必须回来工作。好，我答应你，但是我有个条件，等我这次带着孩子们打完联赛以后，我就回来。你也不希望我是一个半途而废的人吧？董事长，我不明白您为什么要这样逼陶喜啊。我真的没有强迫他，我给了他选择，是他自己为了你甘愿放弃现在的工作。怪不得陶希不要家财万贯，也不想回到你身边。你大概是忘了，你当年去哈佛读书，是谁资助的你？董事长，您对我的恩情我永远记得，可是您把我当成筹码要挟陶希来达成您的目的，您不觉得这样对陶希来说太不公平了吗？无论您是不是出于生意人的考量，您对我的帮助不会忘记的。我也希望您能设身处地地为陶希想一想，不要把自己的意志强加于他。我就这么一个儿子，我不把自己的意志强加给他，我还能强加给谁呢？如果陶希是个扶不上墙的阿斗，那我也只能自认陶家的产业后继无人。可他不是，他有能力，他应该去干大事，而不是在一所中学去混日子。可是学校对陶希来说已经不是工作这么简单了。还有，我知道，我知道他喜欢现在的工作，也知道那个棒球队对他的意义，所以我给了他时间，等比赛结束他才会回到公司。算算还有39天的时间，我真是希望他早晚有一天能明白，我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安蜜啊，我打算在加拿大组建一个集团，需要一个非常能干的负责人。你聪明、能干、有适应能力，又有相关教育方面的资质和背景，是最合适的人选。所以，我想把你派到加拿大去，不知你意下如何？出什么事吧？陶希，陶希，
进来的？你是爬过来的，很危险的。不是你不接电话？你打我电话不接不是很正常吗？我以为你出事了。我能出什么事啊？你是想我了吧？别胡说八道。你是想我了呢，还是想过来跟我洗澡？我不是那个意思啊。你怎么脸都红了？没有。还没有？你脸红得跟猪肝一样了，还没有？没有，没有。今晚别回去了。不行，我家煤气还没换。你既然自己爬过来了，那就由不得你了。你要干什么？你爬过来就为了给我做饭啊？对啊，棒球队训练已经很辛苦了，你就好好休息，想吃什么我给你做。还有啊，全 A 计划你不要太心急了，毕竟这么短时间内不可能有那么快的飞跃，你不要压力太大了，只要用心就好了。有你支持我啊，我肯定更加油了。吃饭吧。坐。嗯，坐这儿。坐那里怎么吃啊？尝尝好不好吃。这么多，我的天哪，我眼珠子都看花了，我现在看你都有俩。那烟雨差的是这几个，我拿红色的标都给你标出来了，绿色标的呢是数学弱的，蓝色标就是语文不达标的，不过你放心，语文包在我身上了。有你真好。但是数学和英语你就要用心了，平时他们上自习课的时候你要多帮助多辅导，前提是你必须得精通数学才可以。我最差的就是数学了，一窍不通啊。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什么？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不是生与死的距离，而是学霸和学渣之间的数学题。哎，合着你的意思就是你是学霸我是学渣是吧？我没这么说。我最讨厌别人激将我了，我告诉你啊，你最好不要激将我。好啊，我倒是看看一个体育老师怎么把数学教出个样子出来。我连你都搞得定，我还有什么搞不定呢？哎，你还没走啊？我在等你啊，快点要迟到了。
还有一个星期就半决赛了，你准备好了没有？哎，怕什么啊，我这么帅肯定搞得定啊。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学会了，看来班小松的状态非常放松，他这样的技打应该会给对手带来心理上的压力。班小松上到了二垒，好啊！这个时候白井队的外野手发生了失误，球回传，是你胜利的，放松啊你！安小松靠着一支安打加上了一个失误，上到了三垒。吴桐上去了，吴桐加油！吴桐加油！吴桐加油！轮到的是第二棒吴桐的打击。白鲸队的捕手站了起来，示意投手直接投四坏球，这是要放弃跟吴桐的直接对话，由四坏球保送他上一垒。投手投出三个好球之前投出四个坏球，此时打者会被保送上一垒。
栗子，他们是想要放弃比赛吗？他们不是想放弃比赛，是想放弃和巫童正面对决而已。面对根本无法应对的强暴，他们不如直接四坏球保送上来，这样子既可以保存他们自己的体力，也可以避免让对方长士气。好无耻的战术啊！他们也太小瞧我这个小熊队第五棒了吧？等到时候我一上场，直接一记全垒打，把他们全部保送回本垒。得了吧你！人家两个随便投一个远球，你就靠背站，人家乌通和小松就直接回本垒了。OK？ 你少说两句会死是吧？你少说两句会死啊！看比赛。别吵了，别吵了。保送了乌通之后，接下来轮到打击的是尹科。现在的局面跟小熊队非常有利，一垒上有乌通，三垒上有关小松。尹科敲出了一颗中外野方向的安打。关晓松趁这个机会回到了本垒，球回传 ，safe， 小熊的先制得点拿下了第一分。没想到半决赛这么容易。白井中学的主力投手今年已经毕业了，所以今天的新发投手是个新人。难怪。那今天我们就一次性给他打趴下吧。先别高兴得太早，